我们上有经我们来介绍砖土钻头，我们直接说这种是软土用的，松土、软土、扩孔用的钻头。第一个有时候钻不进去，第二个你硬压这边因为很细，很细，这边会软掉，歪掉，甚至就断掉，钻个2孔就不能钻了，很常遇到的反应，实际遇到的反应会来问，那所以我们这号称这种是软土、松土，它影片拍的那么好看，有时候是钻我们怀疑是培养土，它是钻培养土用的。那像这一种是钻硬土用的，钻头从3.5到10公分，中间有的规格。那全长最长的有90公分，跟短的75公分。那排穴会卡在这里，每排一次大概10公分、10几公分，抽出来打一打，再继续钻，越钻越深。好，谢谢。